着急上早八，我不小心撞到了校霸，而且还把咖啡洒到了他身上。我一个劲的道歉，对不起，我赶着去上课，我不是故意的。要不我加你个微信吧，洗衣费我会赔给你的。少年似乎是听到了什么可笑的事，弯腰把地上的咖啡杯捡起来，掏出纸巾擦了擦手。算了，一杯咖啡而已。话落，他跨过我身边，迈着长腿走开了。我在心里暗想，这人到底是冷漠还是大方？反正咖啡都撞翻了，不需要赔钱的吗？我抬手看了一眼腕表，继续往数学系飞奔而去。跟在少年身旁的好哥们打趣着说：“你该不会是看上人家了吧？”所以放过他。少年嗤笑一声，数学系的书呆子，还是算了。我气喘吁吁的跑到大教室后门，猫着腰悄悄坐到了闺蜜身边。怎么样啊，芝芝？江教授点我名字了吗？闺蜜小声道：“那肯定啊，数学系哪个人不认识你？江教授一来就问你了。那你怎么说的？”我说：“你去拉屎了，一会儿就来。”我一口气卡在嗓子眼里。这宇宙好闺蜜，这么多年说话一直如此直接。她把一个肉包子塞到我手里，我笑了起来。还是芝芝最疼我。闺蜜问道：“我给你打电话以后，你又睡了吗？咋这么晚的？”我咬了口包子道：“跑来教室的路上，把一个男生的咖啡撞翻了。闻言他来了兴趣，什么男生啊？长得帅吗？很帅。我问他要微信来着，想说陪他的咖啡，结果他没理我。话落，他扑哧一声笑了出来，他一定是以为你跟他搭讪呢。现在的男生一个个都是普信男。这时，一道颀长的身影引起了我的注意，一个长得挺漂亮的女生对着那个身影道：“学长可以加你的微信吗？”我心想这男生这么冷漠，一定是不会同意的。谁知少年直接掏出了二维码，放在那个女生面前。我那口肉包子含在嘴里，震惊的忘记了咀嚼，还以为这帅哥是高冷型呢，原来是来者不拒的海王。少年收起手机，转头对上我的眼眸，毕竟刚才撞翻了他的咖啡，于是我朝他招了招手。他半眯着眼睛，随即冷着脸移开了目光。这人这么没礼貌的吗？闺蜜用笔捅了捅我，看什么呢？我用眼神示意了窗外，你看到那边那男生没？我刚才就是不小心撞翻了他的咖啡。他转头看了一眼，惊得下巴差点掉下来。我去，你撞翻了谢燕池的咖啡？你认识他啊？他叫谢燕池，是谁啊？他猛拍了一下我的脑袋。谢德林你认不认识？怎么可能不认识？江城市市长啊，那是谢燕池的爷爷。两人正聊着天，讲台上的江教授喊到了我的名字，宋浅这道题你来解。我丢下手里的肉包子，瞥了一眼黑板，思索几秒，口齿不清的解答。3分钟后，教室里发出一阵惊呼。江教授满意的点点头，对着底下的学生们说：“你们如果像宋浅这么强，我也允许你们上课吃包子不听课。”话落，底下的学生哄笑了起来。今天是周五，数学系只有半天有课。吃午饭前，我在宿舍里收拾好了东西准备回家，闺蜜还坐在书桌前对着一道数学题冥思苦想。我笑着把头伸过去，芝芝，你看这道题啊。我话刚说了一半，她猛地打断我：“你别说话，我一定要自己解出来。今天解不出来，我就不回家了。”我对她笑了笑，那我先走了，我买的书到了，赶着回家收快递。闺蜜朝我翻了个白眼：“你这书呆子怎么只知道买书呢？哎，对了，你要不要去研究生院那儿找你的池玉哥哥呀？”听到池玉的名字，我鼓着小脸低声说了一句：“你别乱说啊，人家都有女朋友了，被人听到了不好。”闺蜜又把目光落在了那道数学题上。行啦，你先走吧，周末约着一起逛街吧。随后我背着包，提着个小的旅行袋往学校门口走去。路过研究生院的时候，我的脚步顿了顿，最后还是没有迈进去。池玉是我的竹马，两人的父母关系很好，他现在在江大数学系读研究生。想到前不久在朋友圈看到他官宣了女朋友，我决定还是不去打扰他了。我继续往校门的方向走去，但一抬眼就看到一道分外熟悉的身影。江大的校园这么大，为什么我能在短短几个小时之内接二连三的碰到谢燕池？就在还差20-30米，两人就要擦肩过的时候，我提了包转身就跑。少年面色一僵，他是什么晦气的东西吗？搞什么鬼？我回到家以后煮了一碗泡面吃下，随后一直坐在书桌前研究数学题。没过多久我就要参加全国大学生数学竞赛了，我不想给学院丢脸。不知道学了多久，直到夜幕降临，我这才意识到肚子有点饿了。刚起身走到客厅里，想去找点东西吃，门被打开了，宋父提着公文包走了进来。浅浅，你在家待了一下午？我点点头。爸，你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我随便做点，还是我们俩出去吃啊？宋父面露担忧。浅浅，你别老是学习，不能和朋友出去玩玩吗？谈谈恋爱也行啊，我真怕你把脑子学坏了。我甜甜的笑了起来，谈什么恋爱啊？又没人喜欢我。爸，你又不是不知道，大家背地里都说我是书呆子。听女儿这么一说，她气不打一处来。你知道别人这么说你就不能改改？我女儿长得这么漂亮，凭什么要被别人说？我低声嘀咕了一句，我不觉得书呆子是贬义词。宋父想了想道：“你换件衣服，跟我一起去个饭局。”我吃惊的问：“什么饭局？为什么要叫我一起去啊？”我今天和你池叔叔跟星驰汽车的老总吃饭。星驰汽车知道吗？现在国内新能源汽车行业龙头，他口中的池叔叔是池玉的父亲，他们俩已经一起在江城银行工作了20多年了。我摇头：“你们工作上的饭局，我去怎么合适？没事，我和你池叔叔说，就当给你个社会实践的机会。”他边说着边把我往房里推：“快去换件衣服，你跟我一起去。”半小时后，我和爸爸两人到的时候，池天河已经坐在了餐桌边。见到我来了，池天河笑了起来：“浅浅好久不见了，真是越长越漂亮了。”我礼貌问好：“池叔叔好。”我爸硬是把我拖出来，不知道会不会打扰你们。他们两人聊天的时候，我坐在一旁划开了手机，情不自禁地点进了池玉的朋友圈。池玉现在的头像是和女朋友的合照，朋友圈背景是两人手牵手的背影。我给那条朋友圈点了个赞，顺便也赞了池玉的朋友圈背景。正无聊刷着手机，我无意中听到宋父和池天河的对话。宋父说：“老池，你说星驰汽车这些年发展的这么好，都世界500强的前100名了，这和国家政策应该有点关系吧？”那肯定啊，毕竟是谢市长的儿子，暗地里多多少少会帮点忙吧。听到谢市长3个字，我抬起头问道：“爸，池叔叔，谢市长和星驰汽车是什么关系啊？”星驰汽车的老总谢怀是谢市长的儿子啊。对了，他孙子好像是你们江大的，据说学的是汽车工程。池天河又补充了一句：“谢总跟我说，今天要把他儿子一起带来。”话落，我浑身一怔，下了手机差点掉到地上。下一秒，包厢的门被打开了，服务生把人领了进来。少年在进包厢的那一瞬间，他一眼就看到了我。我跟着池天河和爸爸一起站了起来。池天河率先开口：“谢总，您平时公务繁忙，能把您请来实在是太荣幸了。平常您那么关照我们行，一直想找个机会好好感谢您。这顿饭您可得多吃点。”谢怀客气的和池天河还有爸爸握手：“应该的，你们江城银行服务好，效率高，和你们合作我们放心。”说完，他指着少年说：“这是我儿子，在江大上大3，今天带他来社会实践实践。”少年礼貌的点头。宋父推了推我：“这是小女，也在江大。”我乖巧的打招呼：“谢总好。”谢怀笑着问：“这要巧，你们俩在学校里见过吗？”我一口气卡在嗓子眼里，张了半天嘴才吐出2个字：“我们。”少年打断我：“见过，今天一天见了4回了。”话落，谢怀来了兴趣：“原来你们俩认识？”少年问我：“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名字？”宋浅，宋朝的宋，浅色的浅。他勾唇一笑：“哦，浅咖啡色的浅，真是社死，想摆脱牛顿万有引力，逃到外太空去。所幸的是，剩下的3个
的人似乎没有在意两人的对话，几个人围着圆桌坐了下来，服务员开始上菜，我一口一口的往嘴里送着粤式煲汤，眼角不经意的瞥见谢燕池藏在桌下的手机上，他正在玩我很喜欢的一款游戏，一时间我完全忘记了今天发生的事，笑着凑了过去，第一行从左到右是534728691，他掀起眼皮看了我一眼，眼神像看到弱智一般，我需要你来教我。我背对的一噎，嘀咕了一句，对不起，我只是也很喜欢这个游戏。他散漫侧过头，那第二行呢？我放下勺子，第二行呢？我看看哦。这会儿我把头凑得很近，近到他能清晰的看到我长长的羽结上沾染着水汽。少年抿了抿唇，第二行是9735614428，话落我猛地抬起头，你好厉害啊！你们汽车工程系的人数学都像你这么好的吗？他把手机揣进兜里，是你数学太差了。我噎了噎，不知道该回什么。从早上不小心把咖啡洒到他身上那会儿起，我就看出来他看不起我，我也不想招惹这样的高门公子哥，只是在数独游戏上输了，突然觉得有点给数学系丢脸了。两人的交流无意间被池天河尽收眼底，他对谢怀笑道，还是年轻人有共同话题啊，我看他们俩很聊得来。谢怀打趣着说，我们家这小子从小身边都是男孩子，连喝个鸡汤都要用公鸡炖，现在如果能交到一个女孩子做朋友，那倒也挺好的。几个大人谈笑间，我心里想着谢总还是不够了解自己的儿子，用闺蜜的话来说就是谢燕池出了名的浪荡，在江大市人尽皆知，原来他在父母面前还挺会装的。饭局进行到尾声的时候，我还是问了他一句，学长那件白衬衫上的咖啡渍洗得掉吗？会不会很贵？要不我还是赔给你吧。他嗤笑一声，你准备怎么赔？加微信赔啊，我把前微信转你，你就这么想要我的微信？我才意识到自己的殷勤好像让对方误会了，不是的，我不是想要你微信，我就是过意不去。没等我开口，他就拒绝道，不用了，我不加乱七八糟的人的微信。我本来想说今早还看到你加了个搭讪的女生的微信呢，可又转念一想，那个女生又漂亮，身材又好，而自己是谢燕池和他朋友口中的书呆子，大概就被自动归类到乱七八糟的人那一类里了。在我把脑袋转过去的瞬间，少年眸色渐沉，他感觉这个女孩一定在哪里见过。饭局结束回去的路上，我开着自己家里的奥迪，宋父坐在副驾驶上刷着手机。钱，你和谢家的公子在聊什么呢？我看你们俩挺聊得来的。我撇了撇嘴，爸，以后这种饭局你千万别再带我来了。你没看出来谢燕池其实非常讨厌我吗？宋父疑惑道，讨厌你？他为什么？我觉得和他也解释不清，于是随意打哈哈两句蒙混了过去，踩着油门的脚重了重，心里暗暗下定决心，以后在学校里看到他一定要绕着道走。转眼到了周日晚上，我回到学校宿舍的时候，许之琪已经坐在书桌前吃着麻辣烫了。徐锦一般要到周一早上才会来学校。9月的夏末，暑气还未散去，寝室里即使开了空调，也让人觉得黏黏腻腻的。我整理着东西说，你怎么这么热的天吃麻辣烫啊？不热吗？许之琪放下筷子转过身，我想麻辣烫想了整整一个周末了，在家不敢点外卖，我妈总念叨说我吃垃圾食品。我边换睡衣边说，我也喜欢麻辣烫，学校旁边小吃街上的那家特别好吃。许之琪看着我那赤裸着的身体，一时忘记了咀嚼。纵使两人一起去浴场泡澡很多次了，但每次看到我的身材，许之琪还是会暗暗惊叹一番。我纤腰细腿，凹凸有致，浑身上下白到发光，肉都长在了该长的地方。许之琪像个色狼似的抹了一把嘴说，浅，我觉得你应该去买些性感的辣妹装，整天穿着 T 恤牛仔裤，你简直是暴殄天物啊。我无所谓的笑了笑，没必要啦，我买漂亮的衣服穿给谁看啊？许之琪若有所思的偏着头，怎么会没必要？我怀疑暗恋你的男生一大堆，怎么可能？我把及腰长发隆起，高高的扎成一个马尾。我知道自己这性格不讨男生喜欢，我也没想找男朋友。我现在每天晚上睡觉前想想高斯，挺好的。许之琪差点被气笑了，每天晚上想高斯，你不怕高斯从哥廷根的墓里爬出来找你？我被说的一哆嗦，芝芝，你能不能不要吓人啊？是你自己先说的。两个人又聊了几句，我忽然想到了什么。对了，你知道周五晚上我爸带我去了个饭局，碰到谁了吗？谁呀？谢燕池。话落，许之琪猛咳2声，刚塞进嘴里的土豆片差点卡在了喉咙里。怎么会这样巧啊？然后呢？没然后，我只是好心想问问他被咖啡弄脏的那件衣服，又被对得一鼻子灰。许之琪表示不解，没道理啊！传说谢燕池只要是漂亮的女生都来这不拒的，说明他不觉得我漂亮，而且我可以肯定他很讨厌我。我说话的语气没有任何变化。好啦，不提他了，我去阳台把衣服收进来。我周五回家的时候都忘记收衣服了。我说着走到了寝室阳台上，今晚的夜空幽蓝的纯粹，不带一丝杂质，甚至还能看到隐藏在天幕下的云朵。女孩抬起头，露出一抹甜甜的笑。这云看着好像茉莉定理的形状啊！茉莉定理一般是高中数学才会学的，可我清楚的记得，我小学时候就开始接触了。大概别人叫我书呆子叫的是对的，我的生活早就被数学占据了。正胡思乱想着，我自己都没有注意到，我拿着内衣的手一松，粉色的内衣就这么从3楼掉了下去。我吓了一大跳，慌忙把头伸出阳台一看，下一秒我赫然看到自己的内衣盖在了一个男生头上。一瞬间，我实话，心里的尴尬和惊恐星星点点的弥漫开来。就在我犹豫着要承认内衣是自己的还是装死的时候，男生一把将内衣从自己的头上扯了下来，抬起头对上我那双湿漉漉的大眼睛，四目相撞，空气中的爆裂似乎一触即发。男生身边那个熟悉的声音又喊了起来，我靠，池哥，天降 bra 啊！这一瞬我几乎没有犹豫，我蓦地蹲下身子，迅速躲到了墙后。这时只听到谢燕池的一声怒吼，宋浅，你给我下来！盛星川转过头，使劲憋着笑，可那抽搐的嘴角却完全出卖了他。你说啥？那小美女叫什么？宋浅，我让她送命！谢燕池说着，顽劣的用舌尖抵了下腮帮子，那满脸的戾气再也掩饰不住了。他用2根修长的手指夹起了那件粉色内衣，内衣上飘来洗衣粉的淡淡的清香，还夹杂着宋浅身上的那股子橘子汽水的甜味。男人对着3楼的宿舍又喊了一句，宋浅，再不下楼你会后悔。谢燕池本来在江大就是风云人物，这会在宿舍楼下公然叫着一个女生的名字，自然是引起了不少路过的学生明里暗里的侧目，稀稀疏疏的讨论声不绝于耳。此时此刻，我躲在3楼阳台围墙后，人生第一次想咬舌自尽，离开这个可爱的世界。寝室里，许之琪听到有人在喊我的名字，好奇的走到阳台上，浅，怎么了？我露出了比吃了屎还要难看的表情，挤眉弄眼的使劲做着虚的姿势。楼下，盛星川开始跟着谢燕池一起喊，数学系的宋浅，再不下楼，谢燕池就要冲上来找你了。这么堂而皇之的一喊，宿舍楼门口一些围观的学生纷纷倒吸一口凉气，真是要了命了。听到谢燕池3个字，许之琪一阵莫名其妙，他跨到阳台边，把头探了出去。忽然间，一张熟悉的脸映入眼帘，这一刻，许之琪的脑袋轰的一下，直接就炸开了，浑身上下温度迅速飙升，
整个人像是被煮熟了似的。这不是盛行川吗？当年江城二中初中3年级的校草盛行川。下一秒，许知启不知道自己是怎么了，蓦地猫下腰，蹲在了我身边，心跳早已乱了节奏。这会儿，他那张小脸涨得比我还要红。此刻，2个女孩就这么并肩蹲在阳台上，像被施了定身咒一样，完全不知道该如何是好。许知启压低了声音问：“浅浅，谢燕池为什么喊你？”我的内衣不小心掉到了他头上。2人交谈之际，谢燕池还在喊：“宋浅，我数到3，1、2。”就在那个3字即将喊出口的时候，我咬了咬牙，疼了一下站了起来，一脸视死如归的对着楼下：“你等等，我来了。”往寝室门的方向走出没几步，我又回头对许知启说：“芝芝，如果我今天回不来了，记得给我养的多肉植物浇水。”我走到宿舍楼下的时候，谢燕池正一手插兜，一手提着内衣，面对着正门的方向。因为背着光，看不清他脸上的表情。我迈着小碎步走到他面前，垂着眉眼，不好意思地说：“对不起学长，我真的不是故意的。”谢燕池依然拿着我的内衣，脸上的神情晦暗不明。哦，我怎么确定你到底是不是故意的？我心头一梗，一口气卡在了嗓子眼里。须臾，我咬着软唇说：“物体下落和万有引力还有牛顿第2定律都有关，再加上空气阻力、风力，我不可能计算的这么准。内衣正巧落到你头上。”噗！这话一出，盛星川实在是忍不住了，直接笑出了声。谢燕池也差点被气笑了，他果然没看错，这女孩就是个十足的书呆子。她那双潋滟漆黑的眼眸看向我：“你数学这么好，谁知道是不是提前算好的？”我拽着睡衣的裙摆，轻声嗫嚅着：“你前天晚上还说我数学差呢。”谢燕池背对的噤声一秒，他倒是也没想到，这个看上去软软糯糯的小姑娘还有点脾气。此刻，我垂着头，软白的脸颊上沁出艳丽的粉色。由于跑得太急，鼻尖渗出细细的汗珠，那薄薄的吊带睡裙下，小蛮腰盈盈一握，身姿绰约。眼前的女孩看上去让人不禁想欺负她，却又有些舍不得。谢燕池和盛星川不动声色地对视了一眼，一时间都意识到了对方的想法。在这方面，2人一直都很绅士，如果就这么威胁恐吓一个处于害怕之中的女孩子，似乎有点过分了。我把头越埋越低，只能看着自己穿着拖鞋露出的白白圆圆的脚趾头，气氛凝滞。就在我以为谢燕池要对我破口大骂的时候，男人忽然把内衣还给了我，撞翻我的咖啡，加上这次内衣事件，我不希望有第3次，不准再靠近我。学长你放心，肯定没有下次了，我绝对不会靠近你半步。我有些喜出望外，我接过内衣，抬起小脸说着，眼波流转间有些说不出的灵动媚人。谢燕池突然发现这小姑娘长得是真的好看，不过美女她见得太多了，并没有什么稀奇，于是她冷冷地嗯了一声，迈着长腿就走开了。没走出多远，盛星川搭着谢燕池的肩膀说：“池哥，我觉得今天应该开瓶红酒给你庆祝一下。”庆祝什么？庆祝你头一回和女士内衣亲密接触。谢燕池的眸色渐沉，薄唇抿成一条直线。这事儿如果让裴征和楚楚知道了，我就搞一件女士内衣给你穿上试试。我拿着内衣回到寝室的时候，许知启立刻就迎了上来。怎么样？怎么样？谢燕池说什么了？他骂你了？威胁你了？问你要赔偿了？这会儿我还惊魂未定，我坐到书桌边，拧开矿泉水瓶，咕嘟咕嘟喝了一大口，水滴顺着那白皙的天鹅颈一路流进了睡衣里。我抹了抹嘴说：“没有。”但是我差点吓尿了。谢燕池的表情看上去简直就是想把我掐死。许知启抽出2张纸巾，替闺蜜擦了擦胸口的水渍，忽而暧昧一笑：“也许谢燕池是看到你这天使脸蛋魔鬼身材心动了，所以才放过你了呢。”我自嘲的轻嗤一声：“拉倒吧。”他看我的眼神就跟看到寝室门口的垃圾桶似的。我怎么这么倒霉啊？我应该挑个时间去庙里拜一拜的。要我说啊，你们俩这是天赐的缘分，说不定能擦出来的火花呢。许知启说笑着坐到了书桌边，继续吃剩下的麻辣烫。我打了个哆嗦，没接闺蜜的话，还爱的火花呢？谢燕池怕是想我们寝室扔个炮仗，让我原地爆炸。第2天一早，我早早的就起了床。我知道工程学院离数学学院不远，为了避免早课的时候再碰到谢燕池，我一定要赶在学生们出寝室高峰之前到达教室。刚过7点，就被我拽出了寝室。许知启一路打着哈欠，困到眼睛都睁不开半点。他挽着我的胳膊，头靠在我的肩膀上，一路浑浑噩噩的走到食堂门口。我说：“浅浅，不就是谢燕池吗？你哪会这要巧，每天都碰上他？帕斯卡和费马的概率论你又不是没学过，凡事都不可能有100%的保证，我只能主动降低这个可能性。”我鼓着小脸说：“如果再得罪谢燕池一次，我怕是连大一都念不完了。”许知启扶额：“多大点事儿啊？你至于扯到帕斯卡和费马大人吗？”2个人聊着天，走到了食堂门口。这会儿食堂里已经陆陆续续开始有了排队买早餐的学生，食堂门口的长桌上也摆满了各式各样的早餐。一般我和许知启为了避免排队，都会直接在这里买。一人手上揣了2只包子，2个女孩一路往数学学院的方向走去。路过操场边学校的表白墙时，许知启停住了脚步。我漫不经心地嚼着包子问：“怎么了？”许知启指了指表白墙：“你看看，如果上面有100条，大概95条写的都是谢燕池。这个谢燕池学长想看你的腹肌，还有这个上帝到底给谢燕池关上了哪扇门啊？”许知启一条条地念着，情不自禁地笑出声来。我说：“浅浅，整个江大大概只有你一个人躲着谢燕池。”我眨着湿漉漉的眸子，眼神骤然停在了表白墙的一隅，端正清秀的字迹写着：“数学系研3的池玉学长，你就像古风的美男子那样，面若中秋之月，色如春晓之花，鬓若刀裁，眉如墨画，面如桃瓣，目若秋波。我喜欢你。”我有一瞬间的愣神，脑海里立刻浮现出池玉的脸，还有他那温柔的说话声。见闺蜜没有任何反应，许知启往我的面前打了响指：“喂，你怎么啦？听到我在说什么吗？”我这才回过神来，往那句话的方向努了努嘴：“你看这个是向池玉哥哥表白的，这是《红楼梦》里的原话吧？”许知启眯起了眼睛，若有所思的偏着头：“好像是啊，这话形容你的池玉哥哥真的很贴切，温文尔雅，芝兰玉树。”哎，我说浅浅，要不你也写一句吧？我疼的一下红了脸。你别瞎说，池玉哥哥都有女朋友了，而且我一直把他当哥哥，青梅竹马就是这么来的，你知道吗？许知启暧昧的挑了挑秀眉：“我不揭穿你，你自己体会。”我沉默的往嘴里塞着包子，没再说话。搬家之前，池玉家和我家是很多年的邻居，我小时候经常去他们家蹭饭，可以说池玉是陪着我长大的青梅竹马的哥哥。可哥哥毕竟只是哥哥，我知道自己傻傻呆呆的，从小没什么男生缘，也不敢对池玉有什么奢望。池玉终于找到了喜欢的女孩子，我确实是打心眼里为她高兴的。一开始心里头那股闷闷的酸涩感也已经慢慢变淡了，时间久了，再强烈的执念也会消散的。我和许知启到达教室的时候，一个人也没有，2个人照常挑了靠后的位置坐下。我转头看向窗外，9月的夏末，难得的多云，层层叠叠的白云将太阳围了起来，倒也削减了几分暑气。许知启把文具从包里拿出来，漫不经心地问了一句：“对了，浅浅，你认识昨天在谢燕池身边的那个男生吗？”我蓦地回过头，脑海中立刻浮现出一张棱角分明的俊脸。几次遇到谢燕池，那个男生好像都和他在一起，他叫谢燕池池哥。我摇摇头，我不认识，但是我见过他几次。为什么问这个？许知启破天荒的有些吞吞吐吐，他想了半天，还是开口说：“没什么，我和他一个初中。”
中的，他是大我2级的学长，我是上高中的时候才认识许志启的。他不知道那个男生也不奇怪，怎么这要巧啊？他认识你吗？你要不要去跟他打个招呼？许志启默默地翻了个白眼，打什么招呼啊？他是校草，我只是默默无闻的普通女生，他怎么会认识我？我忽然笑了，软白的脸颊旁浮现出一深一浅2个小梨窝。你这么好看，我可记得高中的时候有多少男生追求你呢？说不定那个学长认识你呢。许志启向来大大咧咧的，可被我这么一说，竟然破天荒的红了脸。他极力藏着内心的那点小心思，装作无所谓的说我要他认识我干什么？其实许志启没敢说，那些年青春少女的日记里写满了盛星川的名字，还有他那拙劣的画技给他画的美少年漫画。许志启拼死拼活考来江大，不仅仅是因为我被保送来了这里，还因为盛星川在江大。我下来傻乎乎的，当然没有看出任何端倪，因为你高中时候就在跟我念叨着说一定要在大学里谈一场轰轰烈烈的恋爱啊。许志启撑着脸，顾盼生姿的冲闺蜜笑了起来，你先谈，和谢燕池谈，绝对轰轰烈烈。话落，我心里一个咯噔，胃里一阵翻江倒海，刚才吃下去的包子都快吐了出来。谢燕池，你在开什么玩笑？还轰轰烈烈呢？他怕不是要把我轰死？两人说笑之间，教室里陆陆续续学生也多了起来。数学系一共3个班，这节高等代数课是年级大课，差不多洋洋洒洒的100来号学生都坐在一个大的阶梯教室里。我是这一届出了名的学霸，趁还没上课的功夫，已经有不少学生过来问我数学题了。我在草稿纸上耐心的给一个隔壁班的同学解释，你看啊，特征值一对应的线性无关的特征向量的个数，就是其次线性方程组的解空间的为数。这道题昨晚我已经给许志启讲解过了。这会儿许志启困到不行，我趴在课桌上面对着教室门口，下一秒就看到江教授拿着讲义走了进来，身后还跟着一个颀长的身影。这一瞬，许志启整个人都清醒了。我蓦地直起身子，一把抓住我的胳膊，浅浅，我停下手头的笔，怎么了？你看啊，是谢燕池。谢燕池跟着江教授一起来了。不知道为什么，在瞥见谢燕池的那一刻，我恨不得扔下手里的笔，立刻落荒而逃。谢燕池倒是完全没有看到我，谈笑风生的和江教授一起走到了讲台上。谢燕池的出现像是往滚烫的油锅里倒了开水，整个阶梯教室噼里啪啦的就炸开了锅。刚才还在问我数学题的隔壁班女生轻轻我靠一句，直接抓着自己的作业就跑到第1排的位置坐下来。我握着手里的笔一阵无语，底下数学系为数不多的女生都开始议论纷纷。天啊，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看谢燕池，真的好帅啊！不愧是校草，可以偷拍他吗？照片传到学校论坛上能卖钱吗？幸好今天这节课我没有逃。许志启不禁咂了咂嘴，由衷的感叹道：谢燕池到底是谢燕池，这可不比明星走红毯更精彩。我嗫嚅了一句，他让我不要靠近他，那这次算不算是他自己送上门的？话落不久，江教授拍了拍手，示意教室里的学生们安静。我怎么觉得你们看到谢燕池比看到我还要激动呢？底下有学生喊：江教授，我们相信您年轻的时候一定比谢学长更帅。江教授蹙着眉，这马屁拍得不行，太假，考试该扣分的地方要扣得更多。教室里的学生们都跟着笑了起来。谢燕池脸上的表情倒是没有什么变化，只是微微勾了勾唇角，随即又抿紧了薄唇。我故意把头压得很低，想尽量降低自己的存在感，心里一遍一遍地祈祷着谢燕池千万不要看到我。每次碰到谢燕池都是一次大型社死现场。我也知道谢燕池是什么样的人，我可不想刚进大学就被吓得需要去心内科挂急诊。谢燕池接过了江教授手里的材料，说：多谢江教授，那我先走了。江教授喊住了他，哎，既然都来了，要不给学弟学妹们看看你的数学实力？听到数学实力4个字，我蓦地抬起头，脑海中回忆起那天在豪悦酒店的饭局，谢燕池一眼就看出了那个数独游戏的答案。谢燕池瞧着江教授，喉间溢出低低的笑声，这么高调干什么？这不是高调，是想让你教育教育这帮大一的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孩。江教授说着，对着底下的学生大声道：你们工程学院的学长谢燕池，初中开始每周末就在江大的数学实验班上课了，那会就是我带着他。话落，在底下的学生们发出一阵惊呼的同时，我也暗暗吃了一惊。江大的数学实验班我也上过，江城作为全国最大的城市，每年只在全市招收10个学生，不过这个实验班从来都是只收高中生的。谢燕池初中的时候就在那儿上课的话，那他真的是天赋异禀啊，老天爷赏饭吃的那种。许志启悄悄捅了捅我，压低了声音说：我只知道谢燕池是个浪子，没想到还是个学霸。我隐隐笑，你是不是觉得学霸的长得不好看啊？那倒没有，你也是学霸，就好看的不得了。你老是给我吹彩虹屁。两人正低声聊着，忽然江教授喊到了我的名字，宋浅。我心里一个咯噔，疼的一下就站了起来。哎，教授，女孩过度的反应让底下的学生们轻声笑了起来。江教授冲我招了招手说：我想让你代表我们数学系大一新生的最高水平和谢燕池比一比。前排的学生们边拍着桌子边喊了起来：好啊，让宋浅上，宋浅可厉害了，精彩精彩。此话一出，我脑中轰隆一声，仿佛有什么东西炸开了，连带着我脸上的温度陡然飙高。我看向谢燕池，此时男人姿态散漫的抄着兜，眼眸中噙着一丝戏谑的笑意。见闺蜜呆愣住了，许志启推了推我：江教授都喊你了，快去啊！我咬了咬唇，有些不情愿地走到讲台上，站到了谢燕池身边。一瞬间，底下爆发出了热烈的掌声。我有些无措地绞着手指，不敢抬头往谢燕池的方向看一眼。怎么这么倒霉啊？就这都能被硬生生地和谢燕池扯上关系，是不是一定要转学才能躲得了他？江教授转过身子，开始在黑板上写出了一道函数题。我瞪大眼睛看着那白色的粉笔一笔一笔地落下，渐渐拧起了秀眉。底下的学生议论纷纷。我去，这是什么啊？没教过啊？这超纲了吧？是本科生的数学吗？谢燕池盯着我那眉毛间凸起的小疙瘩，低语道：怎么不会？让你，我会，这是勒贝格控制收敛定理。我的语气有些倔强，我不需要你让我。谢燕池也是没想到，这看上去傻乎乎的书呆子也有自己的骄傲。他掀了掀眼皮，没再说话。写完题，江教授拍了拍手中的粉笔灰，说：这是我们系研究生的数学题，给你们练练手。话落，底下的学生们又炸开了锅。教授，这怎么行啊？我们才刚高中毕业，这是要宋浅的命呢。哎呀，你懂什么？宋浅肯定行的。是啊，宋浅加油。对啊，加油加油。这一声声的加油让我顿觉自己压力山大，好像如果没有赢过谢燕池，我就把数学系的脸全给丢光了。可摸着良心说，我确实没有赢过谢燕池的信心半点也没有。谢燕池倒是一点都不让我。正在我还盯着题目发呆的时候，他已经拿起粉笔开始在黑板上解题了。这男人怎么胜负欲这么强啊？接下去的10几分钟里，偌大的阶梯教室里一片安静，落针可闻，只听到粉笔与黑板亲密接触发出的沙沙声。谢燕池像是脑中有个计算器似的，奋笔疾书，不带一点喘息，看着底下的学生都目瞪口呆。就在离最后的答案还差2步的时候，他突然停下了手头的动作，那骨节分明的手指拿起了一边的黑板擦掉了手头的那一步，随即双手抱着胸，偏头对着这些步骤看了一小会儿。底下的学生们开始议论了，怎么回事啊？不是都快解出来了？大概是哪里做错了？不懂，跟天书似的，完全
全看不懂。就在众人疑惑之际，我放下了手中的粉笔。教授，我做好了。随着我的话音落下，教室里一下子热闹起来。虽然底下的学生还是不太看得懂这道数学系研究生的代数题，但就我的准确率而言，就算没有100%，也有个10有89。还不等江教授给出任何回馈，底下就爆发出了热烈的掌声。不愧是我们数学系的才女学霸，太厉害了！想知道宋浅的智商有多少啊？我算是明白了，老天爷造人的时候肯定给宋浅开了智商挂，我们还在蹒跚学步呢，他已经一路狂飙了。江教授对着黑板若有所思了一会儿，随即对着我满意的点了点头。宋浅的答案是正确的，做得又快又好。一瞬间，教室里爆发出热烈的掌声，满满的都是对我的夸赞之词。讲台上，江教授问谢燕池：“你之前那几步都对，为什么给擦了？”谢燕池无所谓的笑了笑，脑子突然卡壳了。我咬着软唇，看着谢燕池那张立体的侧脸，没再多说一句话。一整节高等代数课，我的心不在焉，愣是一个字也没有听进去。我微微垂手，软唇被贝齿轻咬，恰似在牛乳般细腻的肌肤上晕开一抹羞涩的胭脂，看得让人心间发颤。许之启用笔轻轻戳我腰间的软肉，浅浅你干嘛？为什么要摆出这副可爱又撩人的表情？我木讷地抬起头，眨了眨眼睛。啊，我怎么了？什么怎么了？许之启觉得闺蜜大概是学习学的脑子有点秀逗了，于是收起书和文具说：“下课啦，别人都走光了，下一节是体育课，该去操场了。”我这才发现自己整整发呆了90分钟，偌大的阶梯教室都快空了。我拿着背包站了起来，跟着许之启一路沉默着走到了操场。许之启看出了闺蜜有些不对劲，便关心地问：“浅浅，你怎么不说话了？不舒服？还是江教授出的那道题太难了，把你的脑细胞都烧死了？”那道题确实有点难，但也不至于烧死我的脑细胞啊！吱吱，其实我是在想，我话还没说完，忽然许之启把目光落在了操场边一道熟悉的身影上。男人肩宽腿长，矫健优雅，像是行走的模特，是盛星川。许之启往远处愣愣地看了半天，我也把自己的视线递了过去。随即我看到了盛星川身边的谢燕池，谢燕池和另一个帅气的男人坐在操场边的台阶上，盛星川站在他们俩面前，似乎是在热烈讨论着什么。下一秒我没有多想，直接对许之启说：“吱吱，我要去找谢燕池，你陪不陪我一起去？”我的话让许之启的反应慢了好几拍，他蓦地转过头，张大了嘴，像是听到了什么天方夜谭。啊，你说什么？你要去找谢燕池？你早上还把他当瘟神一样，要躲着他吧？我抿着红唇点点头，对，但是我现在有事找他，你去吗？正好你初中的学长也在那儿呢。听闺蜜提到了盛星川，许之启的心提到了嗓子眼儿，下意识的揪住了一角。啊，真的吗？真的要我陪你去吗？大概是因为紧张，许之启说话的时候不自然的拔高了音量。我想着自己的闺蜜一直大大咧咧，胆子挺大的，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畏畏缩缩了？不过我也没在意。芝芝，你不去的话，在这儿等我一会儿，我马上就来。就在我转身离开的同一瞬间，许之启咬了咬牙，抬腿就跟了上去。等等，我跟你一起去。彼时，操场边的台阶上，盛星川指着坐在那儿的裴铮，义愤填膺地说：“你特么还是不是人啊？中午的酒局吃个不来也就算了，连你也躲在家里睡觉。楚楚带来的那2个女的，把我给惯的，我差点以为自己大好的青春年华就终结在21岁了。”裴铮往后靠了靠，笑得渐渐的。我听楚楚说了，然后呢？你失身了吗？盛星川翻了个白眼，屁！我这处子之身还准备留给老婆呢。一旁，谢燕池微敞着双腿，痞里痞气的补刀：“老婆在哪儿呢？自己意淫的。”盛星川不服气了，哎，我说池哥，裴铮损我也就算了，毕竟他有楚楚呢，你损我算是怎么回事？你脱单了，还是说你的另一半是昨天晚上那从天而降的？话还没说完，谢燕池抬起修长的腿往盛星川的膝盖上踹了过去，踹得他哇直叫。裴铮好奇地问：“昨晚怎么了？什么东西从天而降？仙女？”盛星川弯腰摸着膝盖，骂了一句：“靠，还仙女呢？有没有可能是仙女的那个？”谢燕池一个凌厉的眼神扫了过来，问裴铮：“带订书机了没？”“没有。”“要那玩意儿干什么？”把盛星川的嘴给钉上。3个男生正聊着，忽然一旁走来一个长得挺漂亮的长发女生。“那个，请问学长可不可以加你一个微信呀？”女生这句软软糯糯的话是对着谢燕池说的。话落的功夫，裴铮和盛星川都看向谢燕池，等着他的反应。谢燕池勾起一边的唇角，随即拿出手机。行。就在谢燕池划开手机的功夫，盛星川一把抓住了他的手。“池哥，你做人，你给自己的微信行不行？老给我的微信算个什么事啊？”谢燕池逆着他：“帮你脱单不好，靠，就我单着，你没单着吗？你对象是昨晚那个 B2。”裴铮问：“ B2是什么东西？”谢燕池道：“是我爹。”不远处，我和许之启把这一切尽收眼底，虽然听不见他们的对话，但也能猜个大概。许之启自言自语地说：“好像是那个女生问谢燕池要微信，谢燕池要给，盛星川不让他给呢。盛星川这是什么意思？他这么乐于拯救花心的失足男青年的吗？”我亲眼见过谢燕池对要微信的女生来者不拒，所以我一点也不觉得吃惊。许之启问：“浅浅，你到底找谢燕池干什么？问他要微信？我为什么要他的微信？他的微信能卖钱？”我觉得好笑，我是真的有事找他。看着那个女生离开以后，我迈着轻盈的步伐往操场边的台阶方向走去。在3个男人互相调侃的时候，要微信的长发女生已经悻悻地离开了。谢燕池喝光了手里的矿泉水，拧上瓶盖说：“走吧，我问江教授拿到了实验数据，要回系里核对一下。”盛星川依然对刚才的事情不依不饶的：“池哥，下回你再干这事儿，我就去跟谢叔叔告状。”裴铮耸了耸肩：“你去说吧，谢叔叔听到这个可能会喜出望外。”盛星川不解：“为什么？”谢燕池对着他掀了掀眼皮：“因为我爸以为我们俩在谈恋爱。”正说着话，一双白色的板鞋出现在3人的视线里，女孩温柔又甜美的嗓音传来：“学长，能不能借一步说话？”3个人同时抬起头，看到我就这么站在他们面前。盛星川一眼就认出了我：“哎，这不是昨晚的？”裴铮接话：“那个 B2。”我以为裴铮知道我的 bra 掉到谢燕池头上的故事，瞬间就红了脸。我对着谢燕池说：“学长，我不是来要微信的，我有自知之明，你这样的大人物也不会看得上我，我是真的有话要说。”此刻，谢燕池坐着，我站着，2人的距离很近。谢燕池一抬头，就能清晰的看到我脸颊上被压出的一道睡痕。这道睡痕，刚才在 PK 做题的时候，谢燕池就看到了。这小姑娘的脸是有多娇嫩，这么久了，这道睡痕还在那，看上去茫然无辜，傻到没了边。谢燕池站起了身，瞬间就比我高上近1个头。她潇洒的把空的矿泉水瓶扔到了盛星川的手里，对着我不咸不淡的开口：“你忘了我让你别靠近我。”谢燕池说这句话的时候，虽然是在笑着，可眉眼间透出那冰山般的气息，还是让我不禁往后挪了一小步。我咬着下唇内壁，今天高等代数课上不是我故意靠近你的，可这件事情就跟牛顿莱布尼茨公式一样，结果涉及到了我，所以我才来找你。话落，盛星川和裴铮似笑非笑的对视了一眼，裴铮递过去一个莫名其妙的眼神，盛星川秒懂，暗暗摇了摇头，低声说了一句。
句没点文化，还真听不懂这小姑娘在说什么。谢燕池差点笑出声。牛顿、莱布尼茨公式涉及到一系列的求导和积分运算的连锁反应，所以我是在说这件事的起头不是我，但是这事儿带来的连带反应影响到了我。我是要谈这个。谢燕池突然觉得我有点意思，垂眸看着我。行，我跟着谢燕池走到操场的一边后，裴铮好奇地问盛星川：“这小姑娘不就是那天看到谢燕池拔腿就跑那个？”“对啊。”盛星川说：“我本来以为她是不走寻常路的，故意接近谢燕池，看来又不像。”裴铮看向他们的方向，肯定不是，他看上去就是单纯的傻。两个男人正聊着天的时候，许之奇有些手足无措地站在不远处，心里像是有两个小人在不断的拉扯，一边想去和盛星川搭讪，一边又怕遭到拒绝。初中的时候，除了一次主持升旗仪式的时候，他站在盛星川旁边，除此以外，两人几乎没有任何交集。盛星川性格好，成绩好，长得又帅，父母是新驰汽车的股东，在二中是万人迷一般的存在，他一定是不认识他的。大概经过了10几秒的挣扎，许之奇压着心头的酸涩，还是往操场的门边走去等我。操场另一边，我和谢燕池面对面站着，谢燕池略微烦躁地抬手看了一眼腕表，我还有事，只能给你5分钟的时间。我抬起眼和男人目光交汇，清了清嗓子道：“学长，我知道今天高数课上做题，你是故意让我的。”谢燕池看上去一点也不吃惊，他双手插兜，姿态慵懒，但却透着刻在骨子里的从容不迫。漆黑潋滟的瞳眸眯了眯，对，然后呢？我舔了舔红唇，继续开口：“我想你这样做应该是不想让我在数学系的同学们面前丢脸，毕竟你是学汽车工程的，不是专业的，所以我想谢谢你。”